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你走进全世界。我是蔡永康，包括两岸国际大事，带你深度剖析，打开视野。在 YouTube 收看的朋友，请帮忙按赞、订阅、分享，开小铃铛。伊朗的核子之父遭到暗杀，谁干的？美国政权交接之际，中东风云再起吗？另外，澳洲肯定了大陆的经济发展，还说可以同时跟中美交朋友，为什么突然转向了吗？以及脱欧的英国现在自身难保，那现在要派航母到东亚，面子比里子重要吗？来介绍今天的四位来宾，首先是资深外交官谢文吉大使。主持人好，大家好。前立委郭正亮。大家好。中华战略学会研究员张静。各位朋友大家好。美国共和党前亚太区主席 Ross。 大家好。我们就先来看，在美国大选之后，我们节目讨论过，一路传出川普想要去炸伊朗，因为相关的情资显示伊朗的核原料的储备量增加，当时就问了幕僚可不可以炸，包括了蓬佩奥，包括了 Pence， 就说千万不要，因为升高的局势之后可能一方难以收拾。结果现在传出来，这伊朗的有核子计划之父之称的这一位啊，在街头上遭到了狙杀，而且当场毙命。张静老师你怎么看？谁干的？其实这个问题啊，您问我的话，简直是把我当作 CIA， 不是张尔摩斯。那张尔摩斯呢，就来为各位探案一样。是我们根据啊犯罪学的啊这个研究的途径去判断啊，这个究竟谁是真凶啊？通常啊有个两句拉丁文，一个叫做 cumolo 和 cubono， 一个叫 cumalo， 就是他死了，谁会因此而受害？要谁会因此而受益？所以呢，能够因此而受益的人，自然是最有可能啊会啊这个是凶手，因为他有一个适当的动机。所以在这现在的情况之下，一切呢都指向了这个几个啊，对于跟伊朗啊有这种仇隙，而且不希望伊朗啊真正发展出核子啊这武器的这几个国家。但是呢，在以很多这种绘声绘影的这些啊所有的这个传闻之中，我要提醒啊，有两句话讲得很好，一个叫做政治的指控务需证据。第二个叫做帝国所为啊，不用理由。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呢，我们有很多这种啊超乎啊国际啊规范常理的事情，基本上它是属于帝国主义。所以呢，为什么有些媒体称它说是所谓国家恐怖主义，其实就是因为这个原因。这两个原因点出来背后啊，就美国以色列啊，翻译成白话文的话，不过这两个的确在伊朗的外长他有一段谈话，他们说啊，目前的迹象显示以色列扮演的一个角色，因为他是从以色列的海洋湖过去，对于这个核子计划支付的一些评价所做的一个严厉的判断。那其实郭委员之前我们也聊过相关的，就是以色列当然希望川普在离开白宫之前能够尽量利用他的价值，就把它利用到最极致了。你怎么看这个事情？是如果说像是伊朗的研判，以色列扮演一个角色的话，是要逼川普做些反应吗？另外，川普有没有之前讲过了，如果发动一场战争可以让出现一个紧急状态的话，会不会对于他不交接的时间往后延，他搞不好也一拍即合？我过去的记录，伊朗有好几个核科学家啦，被暗杀，我所知道就有三个 case， 然后刺杀的主犯都是摩萨德啦。不是美国，是以色列啊。那这次我不当然不知道啊，可是大家当然就会联动去怀疑啦，就说对，而且是死在国内。那对于他的私人的足迹如此之清楚，我不认为 CIA 有这个本事啦。他在伊拉克可能有这个本事，在伊朗境内我看不容易啊。那因为以色列有很多是阿拉伯裔嘛，所以有些人就比较容易混进去啊。那第二个就是你刚刚讲了嘛。说他是不是制造一个理由让川普有机会动手？我倒觉得这个太积极了一点了，这太激进了，太积极了。可能比较实在的就是说，他怕拜登上来之后会有一些调整，因为他可能就要回到伊朗核协议嘛，那又要回到安理会啊，跟欧盟啊那几个的共同决议，那这样伊朗的核子武器又没有被节制了，所以他就要先动手，这样。我觉得这个逻辑比较属于自保的理由。这个逻辑其实在外面当中分析有一点是支持郭委员的说法，就是这个事情这个点发生的话，会增加接下来拜登团队上台之后要去处理跟以色列跟伊朗之间的关系，会变得更增加困难度跟复杂度。 Russ 你怎么看？从1979年之后，伊朗这个回教革命之后，那他们都是以色列的敌人，
这个我们都知道。那他们要发展这个核子武器，当然是对以色列是很大的威胁。嗯，以色列一直以来 都说得很清楚，他们最大的敌人并不是苏尼的这个苏尼派的阿拉伯国家，而且是这个伊朗。伊朗不是阿拉伯国家，郭委员你应该知道，他不是阿拉伯人，他们是 Persian 波斯人。对，那以色列其实1970年那个时候，很多犹太裔的伊朗人，是移民到以色列去，所以对。郭委员说的没错，以色列有很多人会讲这个 Farsi 这个伊朗的语言，很容易混进去。所以过去十年多已经暗杀很多参与这个核子武器计划的专家，所以当然我们都认为应该是以色列做的。但是重点是从这个战略性的角度来看，那就是政治方面的分析。为什么选在这个时候？因为以色列是怕拜登上任之后，第一是会先回到这个 JCPOA 这个核子协定。那另外，拜登政府可能是因为他们对外交的想法跟现任川普政府完全不一样。那他们那个到时候会劝以色列，千万不要这样做，因为我们要重返这个协定。炮弹的时候下不了手了。对不对？会被阻止，会被阻止了。对，当然，美国没办法完全阻止。那但是以色列为什么要冒这个险？那最好先动手，而且也不是第一次。过去几年，甚至奥巴马执政的时候，以色列也有做过。那当然，那个时候让奥巴马、拜登很不满。但所以以色列是怕到时候拜登上任之后，美国新政府会有不同的意见，因为他们会想跟伊朗。找一个可以这个 tensions 这个因为最近这个波斯湾其实升温啊，所以到时候美国新政府会有不同的看法。当然从 Netanyahu 的角度来看，他现在动手是最好的时刻。你刚刚解释很多是从以色列的角度去出发了，因为美国白宫要换人嘛，现在的团队川普还是挺他们，等拜登上来搞不好走多边，找到回过去的核子协议之后要下手没机会了，先做。但我要问你，从川普的角度怎么看这个事？川普本来要炸，都叫我不要炸，结果现在人死了一个，会不会把在外面都认为是他干的，很闷啊，会不会这样？川普会很支持，虽然不是美国干的，但是今年1月份，美国是暗杀那个苏莱曼尼，对不对？那我们都知道是美国做的，而且其实那个时候伊朗的反应是讲话而已，其实没有很实质的动作，虽然他们有一些飞弹是到伊拉克去，那美国有些军人有受伤，但是其实他们的反应不如预期的，就是他们讲很多话，但是其实实质的动作是没有。所以这个时候，美国以色列也是猜，他们是做他们的分析，那他们认为可以做，然后伊朗会讲话，街头会抗议，在伊朗会抗议，但是实质的反应可能是没有的。实质反应会如何？我们就来探讨一下。不过刚刚 Russ 很坦诚，就是。美国会很支持这样的暗杀了。之前我说实质有没有反应啊？就是 Soleimani 当时被暗杀的时候，伊朗确实喊话喊得很大声，势必要报复，激烈的报复，要对等的报复。我们节目还讨论过，这是第二号人物。如果相对的要干掉一个美国的二号人物的话，不就是彭斯？第三号人物是 Pelosi， 是这几个人吗？我们还前面讨论过，但是后来看到，其实嘴巴上讲得很硬，但后来似乎也没有太实质上的状况出现，最多就是。把美国的无人机给打下来了，美国无人机被打下来，美军其实后来也就川普摸摸鼻子，也就没有进步的反应了。所以大使你来看，这一次有人说中东川普要撤军，而且白宫要交接，发生了伊朗的核计划之父被杀掉，会不会造成中东局势的一个风云再起的转变？您的看法呢？我觉得短期大概不会，可是长期的话，当然这个。中东的话就是逊尼派跟这个什叶派这个对立哈，越来越严重啊，这是一个不争的事实。那当然这一次我们都假设是以色列做的哈，他挑的时机是非常好，因为这个正好是一个很多大国哈，他不晓得要如何回应的时候，美国也不晓得要如何回应，因为美国这时候事实上是个内争不断，然后权力真空的时期，所以这个时间。是一个好的时机，下手的好时机。所以最近以色列如果知道这个尝到甜头，他们暗杀成功的话，会接二连三在明年一月之前类似的状况会出现吗？这一位这个被暗杀对象，他是这个伊朗的这个发展核武的这个首要的最重要的一个人物。那我想，如果说他会变成暗杀对象，因为目前很多情报显示。伊朗的核武几乎已经到完成的阶段了，
那前一阵子这个就是说原子能委员会派员去的时候，专门要找他讲，要跟这位被暗杀的这位核子能专家啊谈话，他都没有出面。那当时原子能协会他们的这个各种研判啊，伊朗的核武已经到达快要完成的阶段了。所以在这个伊朗的核武如果说一出现的话，整个东东群势会乱掉。因为以色列跟这个沙特阿拉伯都讲了，他说如果说伊朗有核武的话，我们第二天也要发展核武。所以整个中东过去变成解决这个西方世界这个能源问题的一个火药库，它的角色会变。因为它的冲突会升级，以色列有，可是他不承认，可是不承认。那这个就是说，可是你一个有的话，你不会把它用到那个实际的使用上。当另外对手有也有的时候啊，这个冲突就增高。川普在卸任之前，11位国防政策委员，莫非他还有一些国防政策要改变调整吗？张大哥你怎么看？人事布局之后还要再干一波吗？国防川普还能做什么？还要做什么？我首先我必须要在这边说明，这个所谓国防政策委员会其实是摆了很多的像门神的那样的台面人物，在英文之中有这个专门叫有一个名字叫 token figure， 这个 token figure 基本上是一个象征性，而且代表各方的势力的统合。他在重要的政策的方面会给他咨询，但是他是在决策上面呢，其实并没有任何决断的影响力。但是呢，这里面之中呢，就是说是否你对于这个问题到底会不会产生影响，你要看第一个这里头所讲的话是不是有延续性，也就是这个委员会他提出的建言或者约制是不是有延续性。第二个，他在政策的影响力上是不是有实质的影响力，以及实质的实权。其实就整个川普的施政风格以来他现在大量的在做人事的变换或者大量的派职其实呢是共和党呢起了相当程度的反弹。因为川普对于政治任命的官员，尤其是在国安团队之中他的真正的部署率这个 political appointee 大概只有40%左右。所以说这会影响共和党的未来培养年轻的新秀的接班梯队，也就是说他很可能没有经过譬如说这个哪些处局的对，或者驻青或者甚至次青的历练，然后就一下往上跳。这个之中共和党其实一直是反感，但是呢一直是这个就是说不好发作。现在剩最后几个月他无论如何要把这些人去，就算是所谓 acting 代理，至少也是洗过一个澡。所以说这是一个获得政治这个资历跟历练，那也就是说他们要有这个至少梯队要一个入门嘛。你要是从来连这个历练代理都没有过的话，其实就是后面就很难培养声望。那也可以某种程度上解读变成是川普他离开白宫之后，他可能还需要一些共和党内部一些核心支持他的一些力量，所以他这样子做的话，训练新的团队接班的梯队进去做一个历练的话，是能够让他自己为未来延续一些能量是吗？其实这个很难讲，因为第一这个年纪是一个重要的因素，他倒是有4年2024到底川普这个团队凝聚能不能就是凝聚保持这个梯队或者阵容整齐，这个不无疑问。第二，川普后面一大堆豺狼虎豹在等他，他这个无论是开罪的在税务的问题上通俄门，有很多地方不一见得会就是说那么好过关。假如他纠缠在司法里面的话，共和党再度提名他的机会其实也不高。最重要一件事情，他4年的闲置他也开罪了很多共和党的就是尤其是金主以及实力派的人物。所以呢，你从这一次拜登跟就是川普的这个选举之中，从募款上面来看就知道川普其实大势已去，只是我们现在的政治分析家还保持在讲2024政治是这个现实的。我想 Russ 一定同意我的这个，就是说同意我的讲法，没有钱一切都免谈，这是资本主义的特征呢。Russ 你怎么看要离开白宫了这么大的一些人事转变？委员会就有点像台湾总统府有多少个智障，对不对？执政顾问，对，这是荣誉性的
一个职程一个委员会，所以其实就算没有实质影响力，那他换人是干嘛？让他自己好朋友都去沾沾光，有这个头衔过吗？这个是一来是发一个讯息给中国大陆，那另外是我们刚刚讨论到是我们共和党内部的事情，为什么？那为什么要发讯息给中国？因为基辛基一直以来是支持美国跟中国有沟通的，这个多交往、多做生意等等，而且对台湾来说，基辛基根本不是台湾的一个好朋友，他是支持大陆跟中国。你说透过人事安排给大陆北京什么讯息呢？对对，因为他离开政府就已经40年以来了，都是做这个大企业跟美国大企业跟中国政府的桥梁的，这扮演这个角色，所以他当然不支持川普过去10年整个川普政府对中国的政策，所以这个算是川普在最后几个月就报复他的政治或反对他中国政策的这些政治的敌人，所以他但当然高川普总统很高兴，庆幸基辛基在这个时候对上。那关于2024年，也是做一个人事安排一个步骤，那不一定是川普会代表我们共和党参选，但是我们有很多所谓的川普派或川普阵营的政治人物，不管是 Pompeo 或 Nikki Haley 或现任副总统 Mike Pence， 这些人都会想过4年，如果川普不参选的话，他们都会参选我们共和党的初选。所以在这些政府就是所谓的虽然是荣誉性的委员会，可以丢进去支持川普的这些保守派的人物，当然对整个川普派的，不管是谁会参选，代表共和党参选都是好事情。川普他虽然说愿意展开交接了，但他是心里面就是绝对不想走，还想留，因为他还在做一些铺路。这一点是完全符合郭委员之前在我们节目当中所有的预测，因为就是他卸任之前他要特赦所有跟他利益相关，到时候可能在法院上对他作证的这些人先特赦，免去他们所有的这些被追究的机会，也就不会做出对他不利的证据了。包括了谁呢？包括他之前的顾问佛林，佛林是确定的对 FBI 说了至少2次的谎，但是现在川普特赦他，而且接下来 CNN 报道说还有很多通俄门川普的亲信呢，都可能在1月之前被特赦，甚至川普还问过幕僚，他可比特赦他自己啊。对于这点，大使跟我先问一下 Russ 好了，你怎么看美国人能够接受自己的总统特赦自己或自己亲信的幕僚涉及到司法的官司吗？当然会引起很大的轩然滑波，如果他自己特赦自己，因为没有潜力，而且法不特赦自己，特赦自己这些亲信呢？他特赦多少人其实没有那么重要，为什么呢？从法律的角度来看，他最大的危险不是联邦政府会追他或起诉或什么的，他最危险是民事的案件。那这些特赦跟民事案件是完全不相关。民事对民事案件，比如说目前有几个女生在对性骚扰或诽谤，在还有税的问题，对，还有税务的问题。那税务方面一方面一般是民事，因为纽约州可以用民事的方式来追税。那另外是纽约州检察官也是在做调查，就是州立的罪名，不是联邦的法律的问题，所以特联邦总统的就按照宪法，这种特赦联邦方面的，所以州立的罪名它还是有危险，所以当然对他来说也是一个政治的功能，不是完全政治功能，对，不是完全一个法律的改天东山再起还是我的人呐、啊，这些不是一个编法律方面完完整整的编护的策略。假如这个案件的本质的司法管辖权是属于州，对啊，那他这个联邦的这边总统去啊特赦是完全没有用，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他可以啊去特赦某些啊是属于联邦的司法管辖权的案件，但是呢，特赦其实是一个双面刃，为什么呢？因为你特赦了某些重点的证人之后，他没有啊任何后顾之忧，他可能啊招认的更彻底。那样招认更彻底的话，会弄巧反拙。那就要看川普对他们有没有信心了。看来川普如果特赦这些人，然后他显然会觉得是他是对我忠心耿耿的。大使您的看法？其实特赦在美国的这个政治传统里面啊，是一个行之有年的。川普他任内特赦的人不算多啊。那个奥巴马特赦比他多很多倍啊。那所以他现在我想川普在忙的一件事就是叫下面赶快拟名单，哪些人要特赦都开了，赶快要特赦了，因为他现在口嘴已经松了嘛，他也知道他大概可能1月20号待不下去了嘛，那他当然赶快要想要特赦。问题就是他特赦他自己的问题。
当然美国的法院辞职，彭斯接任，彭斯特赦他，这是一个好办法，因为那时候这个尼克森就这样做，那必须在1月20号之前做，对，要先辞职啊。可是他要不要辞职这个问题，这个会是大惊奇，因为美国法律说，那这个就是叶尔钦模式了，对。叶尔钦模式，12月30日要辞职啊，那普京一接任就特赦他。对，那这个这样做是不是美国老百姓会接受哈？嗯，那这有的问题，法律上允许，可是这样做的话哈，那么会不会断了他以后啊，自己还要4年以后出来再选举的路？这样子的话，美国的民主就真的变得笑话了。可是我们回过来看到一个现实，就是美国民主本来就不是完美的，美国民主漏洞一大堆啊，那你这个特赦总统滥行特赦的事情很多啊，那所以美国这个制度哈，如果说还有很多人说他是很好的一个典范的话哈，其实光从这个制度上来哈，那么它就是一个很值得争论的事情。其实刚才包括了张大哥跟那个 Russ 都有提到，这个如果做特赦，在司法层面上面不一定是100%能够做到一个护城墙，但是它特赦过程当中可以累积它的一些政治能量。补充一件事，拜登接受第一个专访，说他绝对不会刑事追杀特朗普。是啊。尤其是通俄门，但是不用以法律的方式来追杀，还是有很多档案，是啊是啊，可以公开了，可是这样就太没品了啦。但是我觉得总统都这样讲话了，但是我觉得这句话是一语双关，因为啊、这个总统是代表行政的，但是呢，司法那边是独立的，理论上是独立的，理论上对，所以在那个情形之下，他可以大喇喇说对不起，是司法官那边要起诉你，不是我啊。美国这个周末在过感恩节，这让人很担忧啊，因为感恩节在美国是很多家人要团聚，那如果一团聚，人一群聚，就担心下个礼拜会更加的疫情发展，因为现在美国的疫情刹不住，已经连续24天通报新增超过10万病例确诊，每天都超过10万，24天了，连续的。另外，连续17天住院人数都在创新高。那我去查了一下，我们今天是礼拜六录影啊，今天的人数大概是13万左右，还没有到之前快将近20那么的夸张。不过，人家预测下个礼拜，因为周末感恩节过完之后回到工作岗位，可能下礼拜是疫情最棘手的一个礼拜，我们持续为大家做关注了。不过另外一个话题来看看，就是川普现在还在想方设法各个州还有有些法律的诉讼。不过现在有一个分析出来了，他在搞一个什么呢？叫做僵尸诉讼，就是说所有的这个诉讼案件到最后已经就是死胡同了，他也不知道去改变，透过这样的一个司法官司去改变选举的结果。改变结果不是他的目的，他的目的是要提出一些虚幻的主张，让美国人质疑大选，然后保住他的死忠者，方便他去规划自己的下一步。请问这样的一个评论分析，四位来宾，你觉得赞同这样的一个说法吗 ？Yes or no？ 赞同，郭委员是。也赞同郭委员的看法，就是像标题写的一样吗？他所作所为说的司法手段，知道自己没有希望，但是要把拜登弄脏。我现在大家比较关注应该是纠结那个官司啊，因为那个诉状写出来，写了104页，让我们台湾的川粉也到处传啊，甚至部分做了翻译这样啊。那个案件就直指选举舞弊哦，而且举的证都很直接。那当然也有包括吹哨人啊，那些都是要出庭啊。我觉得就主要是这样啦，就是在讲说这个选举有不正当的部分，然后让川粉光纠结也是不会翻盘的。但不过你刚刚讲到，如果那个证据是比较直接的话，非常直接，就让所有相信川普的人会确定觉得这个大选就是因为有舞弊了。当然，那当然因为那个选举的软体不止纠结使用嘛，所以他当然就有再扩散推论的空间了，那究竟是16票嘛？那不足以翻盘。郭委员在政坛上面把你的对手弄脏了以后，对自己未来是更有机会加分的，是这个意思吗？这个议题因为先牵涉到选举科技哦，坦白讲已经专业到相当程度了。而且2016年也是这套选举科技。所以真的要炒，我觉得不容易啦。我倒认为是川普设下了几个坑啊，就是说看你拜登怎么翻我这个整个大战略的布局啊。这个比较容易对照哪几个大坑哦，比如说伊朗就是啊，然后比如说你要回去伊朗核协议嘛，那如果到时候伊朗核武器做出来了呢，那不比如表示我川普是正确的吗？哦，类似这一种，还有比如说你好像要一副要降低贸易战的力度嘛，
如果中国这四年缓和，那变得更强大，算你在头上了。哎，真的又变成是，哎，我川普好像策略比较正确。我觉得比较是类似这一类的。那这个四年之后可以做一个路线的总检讨嘛？所以 Russ 多挖几个坑交给拜登，现在是共和党的共识吗？我们目前不是要看共和党，还是要看 Trump， 因为他还是共和党的最重要的人物，整个体系都是还是在他的手下，对不对？所以保住失踪者，这早很明显是 Trump 的计划。那他要继续在政坛扮演很重要的角色，这是他的权利啊。那很多他的所谓的失踪者还是会支持他。那所以将来，比如说两年之后有其中选举，他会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有几个参院的，这个我们都知道了。其实川普影响力很大。对，所以要继续募款，这个是我们可以理解的。那他在选后，台湾在他心中又怎样呢？台湾在他心中现在还有什么规划？因为选前把我们推到最前面了嘛。啊、选后我们看到包括了不知道是不是真的二星情报少将来到台湾吗？其实没有证实，这个是由台湾政府要决定，是有以后要做什么样的方向。那他们口头讲我们会跟共和党民主党都会合作，但是我们也知道是很明显台湾政府是很支持川普连任，这个不要说是没有的，因为我们都知道川普是很支持台湾啊，我们可以理解台湾政府也是很支持川普连任，但是他没有。所以台湾政府不管是总统、外交部其他单位，要这么向台湾人民解释，比如说要比较直接说，我们要支持美国，美国是台湾最好的朋友，所以不管是总统，我们还是要支持。但是这个声音，我个人觉得是还是没有的，只有口头说，共和党、民主党都会支持这样子而已。但是我觉得之后台湾政府可能是要动作是要比较明显。你说是台湾政府的选择了，但我比较想问的是，川普在交接权力之前，你觉得还有什么台湾特别需要去观察的？因为时间不久了，所以还是有对中国的政策有一些调整。比如说刚刚小的动作，像这个 Kissinger 请人走了，送这个荣誉性的委员会，或对中国公司有一些制裁之类的，这些动作将来两个月还是有。但是对台湾的所谓的什么大的动作，我觉得可能性不是很大，除了军事步骤之外，比如说美国海军经过台海之类的动作，但是本来就会有了。再来看你刚我认为这个最有可能就是在十二月份，假如再有一波的兴起，可能临去秋波最后几项军售他把它下定决心，然后完成这个程序。那我认为这个就是说存在的，对，因为他之前开了一个七个军售的这个清单，然后最后还有两个，所以说其实这是几个观察的重点。但是呢，就于我们现在而言的话，就是说，一直有美国希望借由这些军售或者去倡议某些国防政策的改革，其实也造成很大的困扰。你说像是我们的后备军人啊，对，或者说什么 ODC 啊这些东西，因为有很多东西我们的这个政策也不可能一天就改，也不可能说今天谁上台这边就改。所以我们现在就是真正我们对美政策而言说我们没押宝，我赞成这个 Russ 讲的话，说没押宝是假的，但是呢，愚蠢的是在于表态。就是说你可以下注，但是你不应该把它这个底牌露出来。那我们今天是因为底牌被人家看穿了，而且另外还有一个情形，我们现在要开始思索，我们其实说台湾在这个美国华盛顿在逼台北，台北何尝不是在逼华盛顿？因为台北在某些情况之下，也就是说你今天要我当你的台湾牌的话，你就必须这个跟这个北京是对立，否则我就这个叫做我就不当你的台湾牌。所以在那种情况之下的话，就是说假如说是北京跟华盛顿走向和缓，我们要如何来调整？我觉得这是我们目前在台北完全没有准备，没有被讨论的，没有准备也没有思考，而且认定了就是说大国的战略这种对视的态度是不可能改变。我认为这个话未免讲得太武断了。郭委员刚刚讲到说，接下来就是如果川普就是要给拜登接手更困难的话，就是挖些比较大型的政治上面的一个坑呢、台湾会是一个坑吗？台湾这个坑，这坑能得达什么样的效果？我不认为就是说，第一，这是说主观意愿就能达到；第二，而且这个叫做 it takes two for tango， 两边要相互这个有商有量来配合。那假如像现在这个情形之下，川普很快就是明日黄花，然后这个是拜登要上来，
这政治上由来只见啊，这个新人笑，没人听到旧人哭，一样的道理啊。来，我们看习近平在25号也对拜登发出了贺电哦。当然，媒体最习惯做的事就是去统计字数、用词哈。比较一下4年前，当时习近平给川普当选的发贺电是当天就发了，196个字。这一次呢，是隔了很长的时间才发，105个字，比较形影如一样。大使，你来观察目前。当然，中美之间还在摸索接下来跟拜登之间的氛围，因为拜登也对于北京的政策到现在为止没有一个非常完整的论述。我们只有从他一些阁员的人士去摸索他怎么样用这些人对来被北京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看法。你到目前为止有什么观察呢？因为我再给大家做一个补充，因为这是拜登的外交团队公布之后，他讲过美国要重新领导世界，然后对中国方面要强硬。那是怎么一个硬法？而且现在是大陆加入 RCEP 之后，也表态要积极加入 CDPPT， 趁拜登上任之前。所以当中很多微妙可以做观察的。大使，你从外交角度来看，我觉得北京现在基本上是非常审慎，非常非常的这个谨慎啊，而且一步一步走。那可是我觉得大陆的整体的感觉啊，他对不管是 Trump 也好，拜登也好，都没有太多的期望，因为美中之间的这个哈，美国跟大陆之间这个对抗哈，其实是因为这个权力转移中间的一个过渡时期，因为中国的快速崛起哈，很可能就要取代美国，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很多问题它不是一两个人的问题，不是人事的问题，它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也就是说未来美国跟中国大陆之间，不管是拜登讲的我们是一个竞争哈，我们是一个竞争与合作，还是一个合作与竞争，不管怎么样，那谁先谁后哈，这个竞争都是存在的。那当然川普是一个不可信度非常高的，可是某种程度我们四年下来看他，他也有他可测之处，是啊，他不太用动用武力，对不对？他这个跟这个不是对中国动用武力，做大陆的话，他在世界上用武力用的很少的，那过去奥巴马也不见得像他这样子。其实川普统计他这三年快四年就是发了59枚的巡弋飞弹，就是如此而已，就是如此而已。习近平用餐的时候，对对，就是如此。那所以大陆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审慎来看拜登的，那拜登这个团队基本上不要忘记以前民主党的政府的时候，也发生过很多次直接跟中国大陆的冲突，比如说这个当时南斯拉夫的这个轰炸中国的这个司令馆的时候，那时候是 Clinton 就是这个民主党的总统。所以我觉得人事的更迭哈，可能不太会影响到哈，中国大陆对中国大陆对于美国的这种戒备之心，那我想戒备之心还是非常强的。而想我想作为一个他们的政策的研判者，他们应该要想很多的一种方式，也就是说都要做最坏的想法，而不能什么事都做最好的想法，所以我觉得现在是最坏打算。而且以现在的情势，以美国的情势，你不可能期望说哈，今天拜登一上任以后啊，他对过去川普对中国大陆的很多的政策啊，就做大幅度的哈一种改变，他需要一个时间，所以这个时间可能是3个月，可能是半年，甚至是一年。那在这个时候呢，中国大陆只能以动以静制动，然后呢想好最坏的一个可能性，然后做好最坏的准备，做最坏的打算。我认为啊，其实当初这是川普刚上台的时候，大陆啊对他也有一个相当程度的期待，要不然啊习近平不会当时立刻飞到这个海湖这个佛罗里达跟他去面谈。所以为什么呢？因为啊这个当时在大陆的算计上觉得假如希拉蕊上来可能更糟更所以啊，但是呢，从结构面上来讲，因为我们今天讲说，我们来观察这个事情，有基本盘跟消息面。基本盘是这个两强的基本的，就是说大国应对的架构应该是就是不会改变。那老大呢，希望维持老大的地位。那但是呢，我们今天在这个国际的政治理论之中，这个诚如我支持大使刚才所提的，这个在霸权转移之中啊，可能大家担心啊这些颠簸的效应。但是呢，我们其实啊，这个回过头来，假如这个霸权啊，
这个字啊 ，hegemon 啊。假如说你真正去思索，在英文之中，它其实是中立的，它是代表世界啊秩序的制定者。所以你今天想到以前我们有讲说，罗马所主宰的世界和平 ，Pax Romania。或者西班牙 Pax Hispanica， 或者 Pax 的大英帝国的 Pax Britannia， 现在是 Pax Americana， 那未来会被 Pax Sinica， 我们不知道。但是所谓这个我们中文把它译成这个 hegemon， 译成这个霸权，其实在某些情况并不是很到位。它其实是指说谁是要当老大，去维护世界的这个就是秩序的主宰者。所以我们今天啊在解读说这个贺电到底有多少字的时候，我觉得是我们有一点啊，这个叫做政治啊毕竟不是修辞学，在中共中央的办公厅啊去处理这些有关贺电是属于庶务的部门，而不是政务的部门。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要思索就贺电啊是台面上的障眼法，通话跟见面啊才是真正的秀底牌。我在进广告之前先郭委员帮我做个补充了，因为拜登是讲他要联合所有的盟友，围堵中国大陆，而这些盟友加起来，可能 GDP 是比他自认的盟友是超过我们任何的一个区域型的经济组织了。那我要请教你的就是，在他还没进白宫之前，大陆加了 RCEP 之后，也积极表态了 CPTPP， 是否有点反将军川普的感觉？我觉得中国现在真的是已经自动啊，就是他对美国的期待都不说。他只管把自己的事情做好了，比如说你看那个四中全会，他通过就是双循环嘛，那国内市场为主，五中、哦、说错了。然后第二个就是他那个，比如说他都把 RCEP 弄好，然后又说他表示他愿意争取 CPTPP， 他都是在讲我愿意维持多边的贸易秩序，就只讲自己的部分了。那至于美国要怎么玩，他都不讲话。所以有关中美关系的部分，我认为他希望拜登先出牌。我这个东方文化的思想跟西方嘴巴抢快真的不太一样。因为我们待会儿就要聊澳洲，澳洲话又讲得蛮快的，待会儿继续聊。在川普的印太战略当中，澳洲被我们的节目讨论的时候，感觉他总是始终冲在最前面，不管是在军事的或者在贸易的。那中澳之间的贸易战也开打了这么一段时间，现在白宫要换人了，他们的总理澳洲的总理 Morrison 也出来说话了。他这段时间挑在这个时间点啊，特别讲了一段话，他说挑边站选边站不符合澳洲的国家利益，他们是绝对不会去选边的。他谈话内容呢，就是他们从来没有在经济围堵上面去围堵加入围堵中国大陆的阵营，他们无意选边，而且他们肯定中国大陆在经济上面的表现，他们也想跟最大贸易伙伴中国大陆能够维持开放、透明、互惠、互利，同时呢，他们也要珍惜跟美国之间的盟友关系。大使，你来看，川普要离开白宫了，这是代表澳洲的一个态度大转变吗？对，澳洲，不过我觉得 Morrison 这个话他还是对内部讲的，对啊，虽然这个我们把它报道成好像他对着中国大陆讲这话哈，所以我觉得因为大陆对他的经济制裁啊，现在澳洲的这个业者感到痛啊，所以我想现在 Morrison 应该面临很大的压力，所以他被迫在那个内部情况他必须要讲这句话啊。是不是他的整个的对大陆的这个哈一个政策会改变，我觉得还值得观察。那当然在川普这个即将下台之际哈，那他做这样子表态，他可能也是迫于形势，那么也就是表示他对美国的这个好未来的这个所谓的中国政策好，他也不是很有把握了，对不对？因为拜登很多话也没讲那么清楚，所以他在这个时候在国内的压力越来越大的时候，他势必出来要讲这话。不过澳洲大家也都觉得他当时走的就是一个险棋了。因为你知道澳洲几乎将40%的贸易市场是在大陆的，中在中国大陆市场。他当初在政治上，在这个国际，在外交上走这条路哈，我们就想到一个问题，说他有没有考虑到他的经贸利益啊？他如果把经贸利益都丢的话哈，就跟中国大陆这样子公然的宣战哈，挑战的话，那他显然自己要准备好啊。可是如果他今天是一个不是现在的民主体制的话，他可以这样做，
Morrison 他如果是绝对继续用他不需要面临选举的话，他的政党不需要面临选举的话，他可以这样做。那问题就是说，他的经济命脉被大陆操纵着这么大的一块的话，那他采取这种外交跟这种哈安全的做法，他就是在冒险嘛。对，那他也有点自不量力啊。那他今天我们说他求人得人，他也求得了，那大陆必然势必要对他做出回应啊。在上一段，他是不是受得了？对，上一段你特别提到，目前北京对于美国大陆话是以静制动，但澳洲显然他的发言是冲的比较，一直都比较快，是跟他民族有关系吗？我觉得澳洲他有他的大战略考量。可是我觉得他也可能也低估了哈中国大陆经济报复的这种哈力道。那其实最近这个就是澳洲的红酒哈，他的葡萄酒销中国市场，其实八月的时候大陆的商务部就已经说我要展开反倾销调查，就已经给澳洲了一个警讯了。因为澳洲的酒最大的市场是大陆，而且澳洲的这个葡萄酒是他们很蓬勃发展的一个产业啊，澳洲也很对他们的酒很有信心的。那八月的时候大陆就给他说我要做反倾销调查，那澳洲没有做任何的回应，澳洲对中国大陆的这种哈外交上的这种攻击性啊，还是哈一点都没有退让的意思。那在这样的情况下，这一次前两天大陆商务部这个宣布就是还是啊，我这是暂行性的。那可是就让澳洲哈，我想引起轩然大波。另外还有这个煤矿的问题，很多煤矿基于这种安全啊检验的都卡在这个大陆的这个港口哈。那这对于澳洲来讲，在经济上哈，我想是应该很大很大的压力。还有大麦，还有牛肉。所以澳洲今天会面临这个处境哈，那他们真的要好好想一想，如果说你没有这个实力哈，你何必要去做这个挑战，你所谓何来。我愿意帮你补充一下，因为牛肉、大麦、红酒确实大陆最大市场，澳洲真的痛了嘛。那澳洲现在这样的一个稍微一个转态，是否也有点 follow 日本啊，日本也希望能够在经济上面跟他的军事政治上面稍微有点分开来做处理。你怎么看澳洲如果去走日本的这一种政经分离的方式，在中美之间操作杠杆的话，它的不同度跟不同程度跟挑战是什么？以及最后再慢慢补充 ，RCEP 签订之后，这算是一个外溢效应吗 ？Morrison 大概以为他是欧洲人啊，所以他以为他可以学英国这样啊。那现在突然发现，原来我在亚洲这样啊。那亚洲还是要从亚洲人的角度看问题。那他就警觉到日本人比他灵活了啊。因为日本最近做了很多动作嘛，像RCEP 中国跟日本是同时让步的，不然不可能签成。那日本为什么会突然热心起来，而且菅义伟还说要跟中国谈中日韩 FTA、那甚至对那个川普最后阶段提出干净网络他不参加、所以我觉得澳大利亚一定有看到这种、日本怎么会这样、好像没有我他跳船还跳得真快啊。对，那可是澳洲也跟日本要签那个军事的合作协定，对 ，RAA 互惠准入协定。对啊，可是你就看日本，我日本是拉澳洲跟印度进来军事的部分，可是他在经济上却非常灵活，我觉得他这下真的搞清楚自己是亚洲人。我想他当初那低估了刚才这几个货物的品项，最主要是中国大陆可以找到替代性商源，也就是说这个东西有很多人可以代替供应市场，所以呢，而且最重要这里面是消费性的这个产品，它不是一个支持工业生产继续的使用的原料，就算是能源性的产品它可以用其他的有替代性的商源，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莫里森这一次这个必须要重视这个事情。假如说今天这个进口的哪一个东西是独门的生意，那而且呢是影响整个中国大陆的整个供需的稳定的话，那情形就不一样。有啊，铁矿石啊。铁矿石，中国就没有动，它就没有动。中国没有动。这个其实从今天这个统计的数字之间我们要这个非常警惕。
为什么呢？因为澳洲啊，对于啊大陆的这个就是出口的依赖度，就差不多是我们同样的百分比，是同样的40%。哎，然后呢，大陆对于啊回销啊台湾跟回销啊这个就是叫做澳洲的百分比，两个也差不多。所以在这个情形之下，其实澳洲今天啊面对这个经济关系啊，它必须要、啊、要有所让步，我们也必须要有所警惕。张大哥，我想从军事角度来问你一下，因为刚刚你提到这个日本跟澳洲签着 RAA 互惠准入协定，就是他们军事方面会有更多的加强的一些演练了。对，对于日本的角度来讲，他当然是要扩大他的集体自卫权了，这是日本在安倍的时候就一直想要做的事情。那我要问你的是，从澳洲角度来讲的话，他签这个下去之后，他是想，当然之前川普还在的话，就是印太战略当中重要的前面嘛。但他如果现在要保经济的情况之下，他怎么样去操作那个杠杆？这个菅义伟跟 Morrison 啊之中的见面啊，是菅义伟上台之中第一次跟外国领袖的见面。双方啊，其实在那次啊这个共同的声明中是各取所需，在英文遣词用字啊，他特别用了叫 in principle agreement， 而且是嘴巴上讲讲，我们原则上的同意，而且在共同声明之中没有任何签署的文件。此外呢 ，RAA 啊这个所谓互惠啊这个进入的这个协议啊，基本上已经谈了6年，而且谈了6年之中最大的争议啊是说，这个希望啊在对于军职人员在对方境内的啊这个豁免权、司法豁免权上，在澳洲非常的坚持说，只要是牵涉到死刑的话，希望这个能够啊就是说在这个地方能够豁免。但是日本呢非常坚持这个啊不愿意让步，所以他只讲说双方原则同意，已经谈了6年谈不下来，没有可能说今天我们原则同意之后后续就可以很快谈下来。但是这里面之中啊有一个啊，其实在日本的角度来讲，是这是在签不平等条约。因为为什么？因为这个 Morrison 啊是澳洲政府啊是一直坚持这只是就是行政部门之间的行政协议，但是呢日本政府呢是说签了之后我们要经过参议院的审议，我们要把它当作正式的条约。所以在这两个位阶不平等之下呢，也是双方啊一直啊谈不拢的原因。至于您刚才讲说日本想扩大集体自卫权，假如要扩大集体自卫权，他会在自己的法治体系啊去做文章，他不会利用签这个，因为这个只是双方人员啊去啊相互啊去啊就是这个到对方境内可以活动演习或者有限的联合军事行动，但跟军事的互相的联盟完全没有那个意味。好，那我补充一下，为什么 Morrison 不敢是提这个协定，透过澳洲的参议院审核？这很简单，虽然澳洲专业军事或外交官都是欢迎澳洲跟日本签这个协定，但是很多澳洲人或政治人物还是因为第二次世界大战很难接受日本军队来澳洲，这是一个政治的问题，所以 Morrison 是卡在这个中间。另外还有一点呢，就是说，就是回到刚才我们讲的，联邦政府所签的任何协议，它可以将联邦政府的就是司法管辖权的之中做出让步。但是假如说日本的军职人员到了澳洲犯的是属于各地方政府的司法管辖权限的时候，联邦政府不能带他啊来协议。但是假如是签的是啊是属于啊条约的话，那就是无论地方中央都受到规范。这就是日本的啊这个法务人士啊一直啊不主张说我们不要冲动跟他签，一定要搞定才行。Russ 刚刚讲没错，因为在二战的时候纽澳是有派联军的，虽然说大家印象没有那么深刻，但是在澳洲跟日本合作确实是一个政治上面的一个问题。Morrison 是抢在拜登上任之前先讲了，选边站我没有哦，这跟拜登接下来要联合他的盟友去围堵北京，等于是还没当家之前就让澳洲有没有一点打脸的感觉？听起来很像台湾，很像是啊，很像台湾哦。对啊，台湾就说我们没有选边，我们没有选边、啊，在美国政治没有，但是其实是有，我们都知道了。但我的意思说，可是他这样子直接先表态，会不会给拜登政府一个难处呢？还是说给自己一个 bargain 的空间呢？Morrison 跟 Biden 能打好交道和交朋友，真的很难。因为 Morrison 他真的跟 Trump 是非常合的，他们个性很非常有，就是相处的非常好，这个很明显。那另外除了在外交和中国政策之外，在国内政策方面，因为两个人都是算保守派，
所以不管是哪一些议题，不管是环保或其他社会方面的议题，想法是很一致，有点像川普跟英国首相Boris Johnson 是一样的。那 Morrison 怎么会跟拜登打好关系，真的是非常非常难。大国之间哦，他们讲个人交情其实不那么重要，还是国家利益为主了。但你觉得拜登的个性跟 Morrison 的个性之间如果没有那么好的话，还是会连带影响到他们之间的合作吗？还是很难啊，真的很难。最近还有另外一个川普也改变态度啊，巴西的热带川普，对对对对，那个 Bolsonaro 最近也讲了，他说其实我跟其他领导人也是可以来往。啊，真的是如人饮水，冷暖自知啊！人在人情在啊，人在人情在啊，人不在一脚踹啊！真的，那么先进个广告，马上回来。川普都要交接了，不过他的幕僚真的很忙啊。蓬佩奥真的是外交走一圈，现在呢，国家安全顾问欧布莱恩也到了南海周边国家，去访问了越南，也访问了菲律宾，而且对于菲律宾真的是出手也大方，送5亿台币的军事装备。表明两国之前共同防御条约的杜特地说我们要终止，那现在美国就说我们不需要终止啊，而且装备拿去用吧，别客气。张大哥你怎么看？美方为什么那么紧张？欧布莱恩在川普离开之前要特别先去跑上菲律宾送装备？我们应该真正好好去学一下杜特地总统啊，这种收放自如的外交手段。真的，2月11号吵了就有糖果吃。不是2月11号，他的好朋友警察总监要去访问美国，美国把他签证取消了，他二话不讲，立刻就宣布我要把这个给取消。嗯，到了那边啊，双方谈判，其实啊，他们之间啊，对于这里头的这个豁免啊，一直啊有争议。很多人啊都没有搞清楚，其实这个所谓啊这个军队的互防协定 VFA 啊，其实是两个不同的约，而且一个呢是保障啊，就是讨论有关美国人到菲律宾，另外一个是菲律宾到美国，这是两个不同时间前的约，然后斗在一起叫 VFA， 所以它有 VFA1 跟 VFA2 这两个约。那他现在啊所要停掉的是美国人到这个就是说菲律宾的那儿，而且同时要争取啊菲律宾在美国更好的待遇。那在这种情形之下，他6月1号他说哎，我们这样可以再延6个月，然后我再必要时我还可以再延6个月。换言之也就是说谈判已经有了眉目，等到11月11号的时候，突然啊这个陆军啊这个透过这个网站啊对啊这个那边要喊话，那时候大家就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呢？对他喊话，因为他喊话的对象是一个就外交照会点名啊对着欧布莱恩，然后呢直接讲他的对手，陆军的对手啊，他假如说对话的对口应该是庞皮欧，但是他就是直接点名啊欧布莱恩。那时候啊，其实就已经露出来，欧布莱恩将会啊带着这个、就是、礼物，哎，对，去菲律宾。对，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只有一个非常白目的地方啊，叫做我们这边台湾，我们公布了一个来说美军陆战队啊跑到这边啊来交这个我们这边这东西，马上这个美国立刻就否认。为什么呢？因为美国假如说他的军职人员没有外交司法的豁免的话，他不会乱派啊这个军职人员到别人的国家去那边穿着制服来做。我们并没有给这个美国啊任何的美军的人员啊这些啊外交的司法豁免权。大家假如想起来，其实我们跟美国在友邦交的时代曾经发生过刘自然事件，我们把美国大使馆啊都砸了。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因为就是因为美军人员在这边犯案，然后这司法豁免的事情，所以在这种情形，美国人啊要派来说是这个派陆战队的教官来这个地方来教，根本就是无稽之谈。可是，在这种情形之下，我们公布的新闻，美国一看着慌了，因为他马上要跟菲律宾去谈，他立刻就啪一巴掌打了，说你讲的并不正确，马上否认。原来有这样的关联性，哎，所以很多人都啊当时奇怪说，为什么美国这一巴掌打得又快又狠？因为啊这时候他跟啊这个菲律宾谈的焦头烂额，你这时候台湾放这个新闻来搅局，只有三个字啊形容叫不识相。哎，郭委员，我们能不能学得像刚刚张大哥讲的那种杜特地的收放自如啊？你看。5亿的台币送给你，我们每次还要去买装备，还要买特别的贵，我们没办法学会。美国1800万实在是小儿科到让我非常意外。你说还送太少？对，你去看日，可是我们连送给我们都没有啊。你去看日本对越南跟菲律宾赠送的手臂，还有中国大陆，那为什么我每次要花那么多钱呢？我这个对，这是两码子事，两码子的事。我们买的比较先进啊。
对，军售而言，基本上啊，它重视的是价值的问题，而不是价格的问题。透过军售啊，可以获得很多附带的军事啊的利基，这些啊，其实大家都心知肚明。但是最重要一件事情是，面对啊美国谈判以及啊各种时间点的拿捏，你不得不佩服啊杜特地。而且最重要是，他利用这些外交文书，在11月11号一放出话，其实他老早知道 O'Brien 要来，但是来这边之中又给面子做了人家，但是最重要的是他理智一点都没有让步，最后他讲啊，希望你好好考虑，我们其实不要把这个给这个说这个军队互访停止。对，也就是说真正来讲的话，杜特利啊根本啊就是说他硬到不让谈判破裂，但是软到没有丧失立场，这才是我们真正要去学习人家的地方。 Russ， 你觉得这欧布莱恩在川普交接之前跑这一趟的最主要用意是什么？接下来南海我们都在讲说解放军会不会画一个他们的防空识别区，这一趟到南海、菲律宾、越南走一趟跟这有任何的关联性吗？其实我最好奇是他为什么没有来台湾，因为 他这个航线有经过台湾，但是没有来。当时有这个苏州们有来台湾，对，但是我不然也没有来。美国当然是希望越南可以加入，就是所谓的对抗中国的联盟。虽然越南是共产党国家，但是过去十年，川普政府一直是很努力要说服越南，跟美国的对抗中国各色各方面，不管是经济方面或在南海军事部做合作。那其实我觉得是没有完全的成就，因为越南还是会对美国保持很谨慎的态度。毕竟他们是共产党，还有越战的这个历史，所以越南会成为美国的很好的盟友，我觉得可能性是比较低了。但是美国政府在最后这几个月还是会努力的再 try， 所以他们还是会留下一些在印太战略的历史很好的一些政绩了。这个部分有给任何拜登登台之前的气氛上有任何伤害吗？不会算是伤害。其实我们不能一直以为川普外交的这些或国防这些团队做事情是很坏的，或有阴谋或什么的。其实他们是为了美国好，那他们希望越南可以加入对抗中国的这个联盟。那所以他们希望可以说服越南多一点跟美国合作。那也是另外一边是希望拜登政府上任之后可以继续跟越南合作，但是我还是觉得可能性比较低。那菲律宾真的的确是很复杂的国家，而且手段也很多，不管是内政或外交政策或其他方面。那我们不能忽略一件事情，美国提供这个资源军事方面这个帮助给菲律宾，不只是因为南海和中国，那是因为恐怖分子这个问题。对，是。其实最近很多所谓的 foreign fighters， 不管是从阿富汗或其他的地区有回到或有去菲律宾，所以菲律宾的南部还是有这个恐怖分子的问题，其实不是越来越少，就是越来越大的一个问题。好，简短请教一下大使，因为帮我们观察一下这发言的对口。这一回呢是大陆驻菲律宾的大使馆发言，说你欧布莱恩去访问菲律宾，送这些武器挑拨中非之间的关系。这个不是大陆外交部的发言，是驻当地的大使，然后不是外交部发言，而且也没有特别去批杜特地，你怎么看？也是很小心谨慎处理。他这个当然，这个 O'Brien 在菲律宾有批评到大陆的政策嘛，那当然大陆立场一定要回应啊。可是 O'Brien 的身份现在是蛮尴尬的，他已经大概一只脚已经在这个美国政府以外了，他也不过在那个位置不到60天了。他今天你要跟他争争计较呢，也没什么意义了。而且我也跟赞成郭人讲的。就拿了1800万美金，美国的 superpower 啊，出手如此之寒碜啊。那如果说他是送很多钱的话，那你还得小心一点哈。对，不过美国也就是这样，说大话使小钱，在亚洲他慢慢就失去他的影响力。因为这个国与国之间关系还是要看实际利益。那美国干涉的这么多，要的这么多，实际给的这么少，
那他能够有影响力，你想会有吗？这是很难，你去你一联想就是美国会失去在这个地区影响力哈。川普自己政府的政策哈是有作风哈是有很大的原因在里面的。那现在这些川普这些外交高官哈纷纷到各国去访问，那说实话很多国家真的不晓得要怎么接待他们。你说给他高规格呢，你不又怕让拜登不高兴，你现在认真回应他呢，拜登的政府想说你们脑袋清不清楚啊，他已经要走了，你跟他认真玩什么？所以啊，大使已经讲了， Russ 就在问说欧布莱恩怎么没来台湾，还好没有来，我们也很头大，我们也怕得罪拜登啊，是对不对？其实中国这个大陆也提供过反恐的武器给这个菲律宾，对，所以我在想我们是没有人把两个金额来比比，只要两个金额来比比的话，正如大使所讲的，万一比下去的话恐怕那个这更难看。其实不用做比较，为什么呢？这个中国大使馆，我说驻美联合大使馆非常特别，他们的公关非常努力，真的很蓬勃，你去他们的网站会看得出很多不管是新冠肺炎武器，很多各式经贸各式方面跟菲律宾合作的计划都会公布。那就美国驻马尼拉的大使馆的网站，你会发现其实虽然菲律宾是美国的盟友，其实他们送菲律宾的东西其实更多了，很少，是说中国，对，中国是更多，中国更多，中国大陆非常的积极。好，我今天那个张大哥来特别问一下，因为这个话题我们前段时间有讨论过，但您当过舰长，我相信解读可能跟我不太一样。台湾的西南空域不是一直有共机来吗？然后我看我们之前讨论一篇军事分析文章，因为来这边的共机当中大多是跟反潜机比较有关了。那就有一个说法，因为这边是大陆棚的潜水区，到了这一块台湾的西南部这个地方就是深水区了。然后美国之前也有这个飞机飞到福建的沿海，也是属于像反潜之类的侦察机，所以大家在预测的就是接下来如果大陆要出第一岛链，然后要知道这边的航行的船只的话，最好的方式就是大陆的潜舰在这个地方能够部署，但这个地方向来就是美国的地盘，所以这些飞机空中飞啊飞是为了海面下面的角力，你的解读是如何？我认为这个讲法其实是非常外行。首先我为各位介绍一下水文的航径，在您看到那个太平洋深水区那几个字的地方啊，这些啊往下陷落的地方我们称为啊高频陷落，在您啊那个太字啊那边下来啊往上，这个就是这个大概这个三四栋方向那条延伸的叫做福尔摩沙海沟，然后从高雄市的那个熊啊开始啊一直往区那边一条，你可以看到一条细细的海沟，那个高雄的熊到那个太平洋深水区的区往下那个地方叫做这个高频啊海沟，所以这里头啊之中，这个在啊冬天的时候会有一个向北的流，向北的流是啊处于黑潮分流，黑潮分流一个向左边啊往这边，所以冲冲冲，你看到那个地方往里头冲高一个，然后另外一个呢是要沿着巴士海峡往另外一个方向。我们啊必须感谢我们身在啊宝岛，因为啊冷的清潮、热的暖的黑潮，我们都有不同的时间带给我们不同的鱼。冬天的时候，清潮带来了黑金乌鱼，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最重要一件事情是它这个黑潮的分流冲击之后啊，它有一个台湾滩永生流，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经常跟大陆渔民啊在这边，尤其是我们澎湖跟这个就是说我们屏东啊出去啊的乡亲啊，在那个地方经常因为渔业之间啊发生纠纷。再往北一点靠近啊，就是说那个澎湖以南的那边的海域是啊以前他们滥捕珊瑚，大陆越界滥捕珊瑚，在整个那个浅水区啊到这个深水区的这边，由于啊海底地形的突然的变化，所以海流的变化其实是相当不稳定。而在台湾滩永生流的时候，不断带来泥沙，然后就堆在那边。最近啊，我们也听到有很多人讲说，在台湾滩那边有很多啊采沙船啊，然后说帮潜舰啊挖航道。真是拜托啊，帮帮忙！这个啊，在那边挖出一个潜舰航道，那你以为是在挖伞兵坑啊？对不对？很深啊，那边。不是，最主要是今天你挖的那个沙，明天就又来了，明天又冲进来了。所以那边啊，这个涌上来的沙石啊，它要到大陆去洗。洗到多少百分比下，有的可以当陆基，要百分比吧，一定以下之后，这个在大陆是个生意。
英国脱欧之后，现在自己麻烦不少，但接下来头可能会更大，因为这是苏格兰的首席大臣希望明年就再办一次苏格兰的独立公投。2014年的时候，当时公投的状况是反对独立的是55%，赞成独立的是45%。那本来是说这个苏格兰首席大臣他是说明年五月因为议会就要改选了，会在下一期的议会的前半段就要提这个事情。请教四位来宾，你觉得如果苏格兰明年再提公投的话，会不会过半？现在研判会不会有点过早？但是因为从目前的英国状况来看 ，Russ， 你反对意见？因为我觉得目前是太过早了。他虽然他政党是支持独立，但是一般的选民有没有支持或有没有准备好投独立的？我想第一是要看这脱欧的最后协定内容如何，尤其是在经贸贸易方面，对苏格兰经济有多好有多坏，选民才会决定。所以其实他这样做真的是太快了，而且他是冒很大的政治方面的危险，因为如果最后输的话，那什么时候再次办一个公投，可能要等很久才会成功。如果他们真的要成功的话，可能要慢慢等，累积共识一次就要成功。没错 ，OK。但是我光想到那个苏格兰的威士忌要到时候卖那么辛苦，就觉得说公投可能会让他们生机会好一点。但是我们来看英国的状况了，因为我这次当一个开头问大家意见，因为现在英国碰到的状况就是它的经济脱欧之后是一个大问号，疫情也处理的比较棘手。但是这个时间点，英国的首相 Johnson 他说，未来他们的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明年开始呢就要跟盟邦组成舰队，执行20年以来规模最大的一个部署任务，包括了地中海、东亚、印度洋，而且英国媒体说这是史上最厉害的航母，然后希望能够借此重返大英国协的荣耀。大使，你帮我补充，你怎么看？看好或看坏这个事情？我觉得英国已经没有那个实力了，而且英国的这个政治哈，现在它只有地缘政治啊。那英国过去是大日不落国，它全球都有利益，那海军当然要全球巡弋啦。那英国现在有的这个海外的利益，我们比如说福克兰群岛好了，那在南美洲啊，另外它这个直布罗陀海峡那边有一个岛，那在地中海啊，它在跑到亚洲来，它要保障它英国大英帝国的什么利益哈？我觉得这个是有一点点问题的，因为它这个没有利益，而且英国这几年经济也没有那么好，自己脱欧的问题哈，我觉得它这个整个舰队哈，这一次巡弋哈，有一点哈，好大喜功哈，好大喜功。然后呢，英国的整个的对外的策略哈，二次大战以后最主要就所谓的靠这个所谓的哈，美国跟英国的特殊关系，这叫 special relationship。这个特殊关系啊，让英国啊，从当时是这个世界第一强国啊，日不落国，变成对跟美国的外交亦步亦趋啊。那么靠美国来蹭国际的。靠美国的在世界上的力量来蹭自己的这个存在感，我觉得有一点点这种情况啊。那另外他保持这个英国在所有国际事务还有能见度，还有点影响力。那当然这个整个这个强生派这行，我觉得还是过去很段时间强生跟这个 Trump 之间这个政府的关系哈，那么等于说哈，来响应川普这种围堵中国啊，这种大战略哈，做了么这一个表演。可是我不认为它有实际的意义，而且它能不能 sustain， 就是说它这种行动啊，它能不能得到自己国会的支持？因为你这个军力的话要保持你英国在欧洲的这个防务，是，然后还有你几个海外属地哈，你现在香港已经回归中国了，你到亚洲来。保存什么利益？而且中国的海军，中国大陆海军现在也不会把英国这一艘航空母舰真正很当一回事嘛。Johnson 的心情就是，川普这哥们，你没完成的愿望，我帮你完成，就是我帮你继续做下去。外交家杂志做了一个分析，英国的航母就算出海做部署，但不会是永久性的部署，它还是要必须固守大西洋，因为他们自己的舰队还有其他艘在进行修复的一个过程。所以，秦大国务员刚刚大使提到，英国的船舰到了亚太，到了东亚，要维护什么利益呢？英国现在这些航道上面还有什么样的至关重大的利益呢？我觉得拜登上台之后，搞不好就取消了。现在是嘴巴上讲。是啊，是啊，因为。
因为坦白讲，亚洲这些国家都是有定期的演练的、比如说他最近要把印度拉进来，澳大利亚拉进来，人家都是有定期的演练，日本韩国都是如此、那你英国又不是定期的巡航，那到底是要来干嘛？又不是有福克兰事件，也不是有像黎巴嫩拜托法国去帮他忙，所以我就不知道他所谓何来了、不过刚刚那个苏格兰，我倒是跟 Ross 有不太相同的看法。我觉得苏格兰他如果打出一个诉求，说他要重新加入欧盟、对，他其实脱英就是要加欧盟，这个说服力会不一样。是不是因为你希望以后苏格兰独立之后也支持台湾独立、好尖锐啊，差太远了，好尖锐啊。不过我的意思说，因为他上次就输一点点嘛。那这次如果顺势出了快10%，这次顺势如果是用欧盟，因为苏格兰坦白说也比较像欧洲了。我觉得这个我要跟 Ross 讲，就是苏格兰的独立不容易啊，就是触发于台湾的独立。这个因为原来东帝汶的独立，其实啊，那个印尼去那边打了，最后要站不住，然后了连那个都没有，就是说触发起台湾独立，苏格兰的独立更不可能。但是呢，我要觉得大家要提醒，第一 F-35 战机啊，英国现在就是说海军跟空军都在致力于接收，到目前还没有完成啊整个全部的配备，所以呢 F-35 接收的过程之中，就是舰载机的接收过程之中，它并不是顺利，这会影响啊这个政治决心能否达成。第二个，全球性的疫情啊构成了重大的变数，我在那边提醒他要这样远海啊这个远程的部署，他要想到这里头风险的因素，再加上美国海军呢现在啊这种疫情的这样中，我认为他们会要筹助再三，你跑了那么远，万一真的是这个情境之下，而且他们已经从这个60年代开始在苏伊士运河以东就不再做这样远程的部署，就经常性的部署，所以啊，像这样来讲，就诚如大使所讲，确实是有点好大喜功。但是我愿意提一个前瞻的思考，假如他真的成型了，而北京邀请他去访问香港、靠港，或者去靠上海，或者去靠青岛，这个烫手山芋啊，把球啪一下发到了伦敦。伦敦到底接招会是如何来接招？因为我为什么要提醒这个呢？就是说香港呢，从2019到现在，然后呢，这个又立了这个就是国安法，如何能够啊去重建这些关系？拜登上来之后，万一这个有一天美国海军的航舰突然去靠香港，这会造成多大的政治效应？各位不要讲不可能，乒乓外交之前大家都认为不可能，有一天真的就是说。这个帖子下了，邀请你来，他去或不去，这个是真的是很难决定哦。因为他去表示说，哎，我能够去访香港，这是去和缓北京跟伦敦之间的关系一个变数。第二，他去了那边，等于瓦解了勇武派或者民主派的等于啊，这个来自啊这个西方世界的支持啊，他也承认了这个现状。所以各位，我们今天啊，真的要前瞻思考，这个所有政治啊，都要去啊 ，think unthinkable。而去了之后，台湾又是变成什么样的一个状况跟角色了？大使，这是12年啊，这是这个不应非不可能了。刚刚张大哥提出来说，我们之前还没提纲，没有提到这些东西。对，现在当然这是一个很大的动作啦。那这个会列入到细节的，不过这可能跟他原来的原始的意义哈，有一点出入。不过我们看这个 Morrison 啊，这个 Anglo-Saxon 这种啊，这个体系的人啊，这个见风转舵很快的啊，那可以浊世今非，对不对？可以这个昨天的朋友变今天的敌人，今天的朋友变明天的敌人，变得这么快啊，所以我们这个。那靖哥讲的话，我觉得也有可能性啊。不过加拿大还是很坚持啊。加拿大，我们再观察，我们再观察。但是呢，也就是说，我们今天要提醒这个英国，其实在历史上慕尼黑协定也曾经把捷克给出卖。所以今天啊，我们今天讲真的，你啊要自立自强，要靠自己脚站起来。我们今天在台湾啊，真正要思考。就是说，无论有没有美国，我们要为自己的未来的前途，中华民国要为自己的前途而努力。但是刚刚跟讲的这个 F-35的整个交接机的过程当中，并没有原来预期的顺利啊、所以它的整个战力其实是没有像英国媒体形容的这么的强大。但你来看
Johnson 至少他在发出豪语这一部分，一定是有他的讲这番话的一个动力了。是因为现在英国包括了脱欧之后的不确定性、疫情的关系、经济的关系，所以他必须要靠这个再一次给英国人打一剂重返大英国血战的荣耀的强心针吗？政治摇头丸不就是这么回事吗？政治摇头丸，所以 Russ 你也这样观察吗？我觉得英国来亚太地区一致人物不是 sustainable， 我们刚刚大师有讲，不是永久性。对 diplomat 也有讲，不是 persistent， 那有什么意义呢？只是美国欢迎或中国反对，你一次来，那 会不会有第二次？如果没有的话，那就其实没有什么。就是有啊，对于英国来讲，第一次就是大内宣的。